事儿，那就是土星撞地球，没错。这个男人一定有钱在手里攥，而且死都不能放。站，我真想把钱拖下来死一次。哎呀妈呀，我真怕呀！赶紧的，先脱呀！你们要是结婚就裸婚，拍谁呢你？妈，离婚是我的。林飞，我会一直的。你看咱长得这么漂亮，哭着喊着要我离婚，你好好在这里生活有意义吗？你妈别让我，还把我当女婿。那是我亲哥呀，我得养着。那个离婚呗，人家不要多少，能不能跟我儿子分手？人生不是现实，男人和女人最好的就是感情。又离了婚还有孩子，弄死我！你不答应，妈让人给我生一个。绝对不把他们给倒死，讨厌吧你！忘了我，真的就那么难吗？我恨你。真不错，那是啊，咱家就丁伟最有出息，我家大军不行。志强，哎，大军，哎，你饿不饿？我给你盛碗面条去吧。不是，这怎么大爷、二大爷、二大妈怎么就都来了？哎呦，干啥来了？他们有病了，进城看病呢。哎呦我天！哎，你咋又回来了呢？我不是还想再找份工作吗？哎，我说媳妇儿。咱能不能在附近租间房啊？这以后再来人到咱们那儿住去，别老到这儿祸害来了。你瞧瞧弄成什么样了？你咋不能在这儿？这是丁伟的家，你别说了，整得好像丁伟不孝顺似的，让大大爷听听不高兴。哎，我给你盛碗面条去啊。请收好。说谢谢了。满意了？什么叫我满意啊？应该是你开心才对吧？以后再也没有人跟你吵，跟你闹了。你们家人可以全面进出了。以后那房子。你们家那帮穷亲戚可以全面解放了，多好啊！夏丽，人说话得讲良心啊！你说婷婷长这么大了，是不是我妈跟我嫂子带大的？交到你手上可好？嘿，直接就给送到寄宿学校去了。你多会找清静啊！你平心而论，你像个当妈的样吗？行了，咱婚都离了，不说这个了。其实我心里很清楚啊，你也不用找借口了。你心里早就有人了吧？我心里有人，我有谁呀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还用我说吗？你那个网友啊，他不是叫风景吗？你别乱说，我们连面都没见过。倒是你，跟别的女人谈笑风生的，瞧把你们给乐的。你也没闲着。咱们两个就是半斤八两，谁也不要说谁。行了，我也不想吵了，我也吵不动了。现在不是离婚了吗？这样吧，你赶紧啊，从那个家搬走，婷婷我带着，这个家呢也不用你操心了。你呢，可以踏踏实实的去看你那片风景了，就去找他去吧。丁伟。Thank you.
我真后悔嫁给你。你也不用后悔了，也不用抱怨了。打今儿起啊，你自由了。不想来呀，可你老这个样子，老扣着户口本干什么呀？妈，你干嘛呀？什么干嘛呀？我来了就是把事情说清楚的。老林呀，你出来。来了。你说。哟，阿姨来了。我在屋里一听就是您声音。正好，您想进来啊。我问你，你们都是80后，都是年轻人。思想啊都是比较超前的，我希望你啊站在一个公平的角度来评评这件事情。你说你妈做的对吗？她是不是太武断了？你想把女儿干什么呀？当筹码呀？这恋爱是自由的，这婚姻也是自由的，他们年轻人要裸婚为什么就不行呢？我说不行就不行，你这是来干什么？你是来质问我是吧？哎哎哎，别激动，有话呢都好好说。我们家嫁闺女，我这个当母亲的提点条件有什么过分的？啊，你不想出钱你还逮了理了是吧？妈，咱有话好好说啊。阿姨，咱能心平气和一点啊。我去买个西瓜，大家都消消火，大家都消消火。不是，那个是这样，那个阿姨，咱们不吵啊，咱们这不是好好商量吗？有什么好商量的？爱嫁不嫁，林飞有什么好啊？以为股票呢，等着涨啊？这股票还有跌的时候呢，你就守着吧，别砸在手里。走，我们不要了。不是妈，你干什么呀？妈，你这大小你又在出去，走。不是妈，你谁稀罕呢？你不要再插进我家里了。阿姨、林叔，你们别生气啊。妈，你这不是说好好说的吗？切，一见面就呛，这好话都不能好好说。我能好好说吗？他这说的什么话？他还占了理了是吧？他不想花钱，他就想占便宜，凭什么呀？他这怎么当妈呀？哦，我还把林飞给嫁给他们家，我有病，我脑子进水了我。风姐，你想我吗？我离婚了，终于从苦海中解脱了，这回你总该露面了吧？乐意，我能不想你吗？最近我实在太忙了。你不要蒙我，你还借我50000块钱呢，是不是准备拿了钱就不见我呀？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你长什么样子。怎么会呢？我也想见你，距离才产生美，知道吗？保持一点神秘不好吗？过两天约个时间，我们深圳见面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落叶可没那么好骗。你要是再骗我的话，我就报警把你抓起来。你不要吓唬我行吗？谁骗你了？哎，小姨，在哪儿呢？是离了。哎呀，你跟我吵吵什么呀？行，我知道了，回头再说吧，挂了啊。风景，你是不是下线了？那就不说了，希望你言而有信，不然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上网了吗？是不是
又跟那个叫风景的人聊上了。什么风景啊？我跟谁聊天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没错，我是管不着。咱们两个人不是已经离了吗？那既然已经离了，我听你的，得离开这儿。何必把话说得这么绝呀？离婚是我提的，所以我没跟你提什么要求。按理说，这房子有我一半。再说了，咱们之间还有一个女儿，这辈子都有剪不断的关系。和平共处吧，该搬的时候我一定会搬。莎莉，你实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因为这个风景才跟我提出离婚的？不完全是，我是受不了你们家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婚都离了，还说这些干什么？没错，我问这些话呀都多余。丁磊，别恨我，不是你不好，是我受够了。值钱你知道吗？人家根本就拿你不当回事，你是白送。他们要怎么说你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尊都没了。他们跟我们说，我们作为家长要是不同意你们两个裸婚，你就不要再踏进他们家的门，分了算了。他真这么说的？可不是吗？你说你算什么？咱们家又算什么？我们家嫁闺女，我作为母亲，我提点要求有什么过分的？他用这种话来威胁我吗？他以为他自己是谁呢？哦，以为我们家人非要嫁给他们家，是不是？别说了，想想来气。姐，你先吃点饭，别想。菲菲，婚前你一定拿住了，要不然婚后你就瞎菜。马上给我分了，咱不稀罕他。行了，妈，你别生气了，我出去一趟。吃了再走嘛。你去哪儿啊？你看你这不激化矛盾吗？你是不是？我还真庆幸呢。我幸亏把那户口本藏起来了，反正我不会让步的，我坚决不让。喂，刘洋，你在哪儿呢？你妈也太过分了吧！我们见一面，就现在，挂了。刘洋，干嘛去啊？我出去一趟。是不是去找林飞呀？妈，
我的事情你能不能不要管啊？你是我儿子，要不然我去林家为了谁呀？谁闲着没事找气受啊？啊，那是要伤肝的，要折寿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如果结婚证再办不下来，你就跟他吹，吓唬吓唬他。婚前你都拿不住他，婚后啊你就成气管炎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怎么不知道啊？就像我现在这样。你跟瞎搅什么呀？妈，我求求你了，你饶了我行吗？好好，我不管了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这个裸婚能不能裸成。我跟你消叔啊，等着看呢。好，这位当事人。哎，这养一个儿子，找一个媳妇儿都困难。不是困难，是你不肯花钱。你要肯花钱就没有困难，你不肯花钱，当然他就有困难。肖玉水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是他们要裸婚的，又不是我逼的。你瞧，让你逮着了吧？这回又不用花钱了是吧？人家越是这样啊，你就越应该大方点儿。你这让人家不也高兴不是吗？是啊，还有不客气的，像林飞他妈能客气吗？不把我掏空了才怪呢。这种大方危险太大了，我还没买保险呢，我兜不起。所以嘛，裸婚只是你的借口，不肯花钱才是你真正的目的。肖玉水，你怎么老给我唱反调啊？你到底像谁呀、啊、你？我不是像谁，我就说这理儿。行行行，倒水去。你自己倒。你给我倒不倒？哎，你，哎，我说你倒不倒？我倒就倒。阿姨，坐吧。这个鬼丫头还知道你有这个小姨啊？我告诉你，小雅丽哈。你的妈妈现在不在了，我呢，就是替你妈妈来管你的。管谁呀？照个镜子看看，我叫你一声姐还差不多。你到底有没有把我放在眼里啊？我气都要被你气死掉的了。哦，离婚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有没有跟我商量一下呀？有什么可商量的？想离婚又不是一天两天了。他们家让人受得了吗？农村的，负担又重。他那哥哥还是一残疾，没有劳动力。他那嫂子整天就知道要钱，他妈典型农村妇女，恨不得我生一窝的孩子，全都是男人最好。你别笑，我说了你别不信。大过年的，他妈把七大姑八大姨所有人都叫到我们家去，那个显摆呀，表明他儿子有本事呗。上了大学又在城里，好像没有他儿子办不了的事儿一样。可笑吧？他们有没有考虑过我呀？你这个应该跟丁伟讲的呀，说了说了就吵架。他们家人那是神圣不可侵犯的，我现在宁可泡在网吧里，今天跟这个聊聊，明天跟那个聊聊，也不愿意回那个家。现在好了，公司倒闭了。啊，倒闭了呀？能不倒闭吗？生意现在多难做呀。啊，他赚点钱还不够补贴他们家的呢。哎，我算是下了狠心了，坚决不会奉陪到底了。这女人啊，要不对自己好点，你就太傻了。我算看透了，真的。嫂子。呀，丁伟回来了，先喝点水。丁伟，肖雅丽来电话说你俩离婚了，是不是真的呀？真的呀。离了。真离了。离了也好啊，他追着我要离，不离也不行啊，就是对孩子太不公平了。今后啊，再也不会有吵来吵去的声音了，这个世界啊，总算是清静了。哎，丁伟啊，不会埋怨我们吧？嫂子，你说啥呢？我离婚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啊？其实我们是想回乡下来着，后来一想，我们也没孩子，这一回去那村里那帮人就议论，我就烦他们议论这事儿。再说了，你看咱村人都出来打工了，那你说我跟你哥回去，我俩能干啥呀？哎呀，嫂子，你就放心吧，从今天起啊，你和我哥，你们两个人就踏踏实实在这家里住，再也不会有人烦你们了，再也不会有人吵来吵去了。
不用了，丁伟，你哥呢在报摊上找了份工作，给人看报摊，顺便卖点杂货啥的，我们这就搬过去住去了。嫂子，你可真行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你说哥的伤都这样了，你还让他出去工作去？你看你，你找个肖雅丽那么厉害的媳妇儿，你这回他不能回来了吧？他要再回来，我真跟他不客气。嫂子，我饿了，帮我做点吃的东西呗。那行，我给你整点吃的。这事儿整的。问问你，有你妈这么说话的，是不是我们家人非得同意裸婚才行啊？要不然我就嫁不了你了，我就不配了，是吧？你说你怎么了？你干嘛非得这么想啊？那我得怎么想啊？哎，你不也在场吗？你妈说那话你听不出好坏来是吧？都威胁到我们家人头上去了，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如果不同意裸婚，那就甭嫁了，我们家也就不要了，是这意思吗？我告诉你，把我妈气的饭都吃不下去了，指着我的鼻子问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就这么廉价呀？你妈到底想干嘛？”我妈这说的全是气话，我回去我也说她了呀。这谁让你妈扣着户口本不给呢？这全让你妈给气。我妈给气的，你妈就是不愿意花钱，这也就是碰到我了愿意裸婚。哎，你找个别的女人试试看，早被你妈给掏空了。所以说呀，你是个好姑娘。你少哄我，我跟你说，问题本来是可以解决的。只是一个时间问题，这倒好，全被你妈给激化。哎，这不是谁激化的问题啊，这其实说白了就是因为咱俩没有钱，要有钱的话问题全解决了。哼，你要有钱了就好了，你妈就不去找我妈了，你妈该来找我了，该挑我的刺儿了。干嘛非得这么想？我妈没你想的那么坏，她就是观点不一样。其实我妈这个人观点可现代了，跟你妈完全不一样啊。我妈怎么了？我妈的观点有什么问题吗？我看不出来她有什么问题。哎，结婚是一辈子的大事儿，有钱就大办，没钱就小办，总得办了热闹热闹吧，这也是咱们传统的习俗啊。我看不出来这跟现代的意识有什么冲撞，那无非就是一个选择跟不选择，接受跟不接受的问题。那我妈就是选择了不接受，那我妈有错吗？非得让你妈来指责她呀？行了，菲菲，行，你说你看看咱们两家都闹成这样了，咱俩再吵，咱们不吵了啊。咱们要再吵的话，这婚还怎么结？不结了。结什么婚啊？烦都烦死了！我告诉你，跟你妈说，别让你妈再来找我妈了。菲菲，你等我一会儿。菲菲，别赶紧我。呀，当心给他蹭烂了呀！哎呀，我没穿，我就是试了一下。秋香，你没事吧？我才刚离婚，怎么着，连我的衣服你都想霸占呀？谁霸占了？我根本就不稀罕。哎，夏雅丽，你的东西你收拾收拾，你都拿走啊！这是我们丁伟家了，不是你们家。丁伟的，哎，丁伟是你老公呀？不是，你算干啥的？你总掺和我们家事儿。我不想管你们家事情的呀。哎，可是你穿了雅丽的衣服，你要给她洗一洗的呀。我们家雅丽很爱干净的呀。我就试了一下，我干啥我就得给她洗呀。你试过才要洗的呀。不是你干啥呀？整的好像咋回事似的。我试一下。哎呀，行了。干嘛跟他一般见识呀？
有些人啊，以为穿了我的衣服，那就是这个房子的女主人了。麻雀终归是麻雀，怎么可能会变成凤凰呢？一件衣服嘛，随便了。走，咱们上楼。让你麻雀，你才麻雀呢。露什么神呢？那快坐快坐。怎么样了啊？怎么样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今天为你这事儿，我在我们老板那儿，我把嘴皮子都磨破了。辛苦辛苦。可辛苦了，你知道我跟我们老板怎么说吗？啊。我说他今天必须得同意。然后他跟我说，他说不行啊，你看你得排队啊，这么多人排队呢，你不能插队啊。你告诉他我很着急了吗？我跟他说了，你特别着，我都跟他说我特别着急了，我还跟他说，我说我等不了了，我真的等不了了。如果你今天不答应的话，我就在你办公室里赖着不走了。你就这么说的？对，你看，为了这么大人，你得好好谢谢我吧。那是必须的呀，你说吧，想喝点什么？哎，服务员，拿酒单。哎，不不，就喝这个吧，给你省点钱。嘿，别客气啊，想喝什么要什么。我刚才进来的时候看见你一个人在这坐着，你怎么心情不好？是不离婚了？还真让你猜着了，离了，手续都办了。不会吧？这有什么不会的？你眼睛瞪这么大干嘛呀？真离了？不，你怎么说离就离了呢？我还真是，我要早知道你今天心情不好，我都不约你出来了。行了，别自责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就不约我，我也会找个地方好好喝两杯的。来，哎，不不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我有正事要跟你说。是这样啊，那个房本产权是你们两个人的名字吧？你还有肖雅丽的。这个房子要抵押贷款，签合同的时候必须你们两个人同时到场。你方便吗？肯定不方便啊。那我们俩人吧，这婚都离了。还怎么一块儿去啊？再说他肯定也不会去的。哎，林小姐，想想办法呗，我一人去行吗？我有这么大本事吗？我想办法。嘿，那你在我眼里一直是有本事的，想想办法，想想办法。这么有本事，表现表现。嫂子是什么人，你还不清楚吗？你跟他吵吵什么呀？我跟他们都没有道理可讲，真服了你了。哎，我又是为了哪一个呀？啊，我还不是为了你呀？哟，在家那也太过分了呀！啊，这刚刚离婚，居然把你赶出去。哟，翻脸还干快的呀，哈！我跟你讲吧，雅丽，你这个婚呀，是没对路，小姨支持你哦。小姨。你终于支持我离婚了吧？哎，你这个傻丫头，我都不晓得怎么讲你才好的呀。哦，婚都离掉了，这个房子为什么要给他们家人呀？嘘，你倒是无私的呀。夫妻一场，你说你得到什么了呀？谁说把房子留给他们了？离婚协议书上也没有这一条了。我只是说，离婚以后把女儿的抚养权留给父亲。我们之间没有任何财产纠纷，协议离婚。哎，那为什么丁伟的嫂子讲这个房子是丁伟的呀？他说什么你也信呀？他说话顶个屁用！我给你看看东西。喏，你看，这上面清清楚楚的写着我跟丁伟的名字。这说明什么？我们各有50%的产权，我现在是不会分的。这房子是固定资产，我要等着赚大的，你懂吗？你这个雅丽呀，小姨真是服了你了呀！搞什么搞呀？你们这算离的什么婚呀？哎，哪一家离婚不把这个财产分分清楚的呀？怎么分清楚啊？这中间还有个女儿，这被子也扯不干净。行了，
别跟他们置气了。走，咱们吃饭去。这个雅丽，我都不晓得怎么讲你了呀。哎呀，行了，他们想拿住我，那做梦去吧。走，吃饭去。今天我请你吃顿好的。你想我，这么多年我没有爸爸，我照样长这么大。实话告诉你，我叫你一声爸爸跟叫你一声叔叔没什么区别。来，小姨，咱们大家干一杯。我不要干的啊，要干你自己跟他干。咱们走一个吧。谢谢你给予我生命，你还不如收回去。找妈来了是吧？我的意思呢，你现在赶快回家把你妈搞定了你再来。你去问问你妈，她有一点准婆婆的样子，她说的那些话都是人话吗？哦，没有你我女儿嫁不出去了是吧？你让你妈妈搞清楚了。有话好好说行不行？我能好好说吗？哦，你是不是发愁闺女嫁不出去了？咱们家菲菲这么好的条件，你说找谁不能找？你告诉我找谁不能找。刘洋，我跟你说，我当初要是冲着钱来的，你们开始我就不会同意。何况到现在，你说你有什么，你们家有什么，想都想得来，是不是？太不知好歹。哎，姐夫，你往那边点。什么姐夫啊？你也不会说人话了。哎，那个阿姨啊，我妈这个人吧，她说话是过激了点，她就是跟你们观点不一样，她没有恶意的。啊，你的意思我有恶意？我一直在阻挡你们的结婚，对不对？没有，阿姨，我也不是这个意思。刘洋，我告诉你，
你妈妈是死活不肯出钱，这就证明了她对你们的婚姻她一点都不重视。我不一样，我非常认真，我能为我女儿付出一切，我能放血。来，这是你妈送给我的礼物。甭看了，甭看了，打折毛衣。哎呦，这季节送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东西不在贵贱，你妈就是太没有诚意了，你知道吧？你让她拿回去，你拿回去给她啊，我们家没这么廉价。哎呀，你这是干啥？你收都收了，你我收是收了，我忍着收的，我没砸她脸上就不错了。刘洋，你别怪阿姨矫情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妈妈还真是较量到底了，这个婚没这么容易结了，我必须看到我要看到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姐回来了，你别等他，哎呦，哎，怎么了姐？哎呦，妈，哎姐，怎么了？知道不知道？怎么了，菲菲？别动，菲菲怎么了？赶紧打电话，再救护车。哎，他怎么今天就过来了，你嫂子跟我说你离婚了，给我急的，哎呀妈呀，咋回事啊？跟我说说，啊？反正一两句话也说不清楚，就过不下去了呗。那咋说离就离了呢？阿姨，阿姨，菲菲怎么了？刘洋，你看我们家菲菲怎么遇到这种情况了？大白天的还没事呢，你说怎么回事啊？她到底怎么了？她在家里，她忽然说肚子疼，完了以后疼的就站不起来了，脸煞白的，一身的汗。完了，我们俩这不把她送到医院来了？到了医院里就吐得一塌糊涂的，大夫就给她检查，完了以后说她卵巢囊肿，说这种情况赶紧得做手术。这不他们就进去了。卵巢囊肿？啊？怎么会这样啊？就是啊。我一开始还以为是阑尾炎呢。就是，刘洋，大夫说。他以后生育都成问题了。阿姨，你别着急啊，你别着急，只要菲菲人没事出来就行了。刘洋，阿姨问你一句，
你以后不会辜负他吧？好意思啊！喂，哎呀，刘洋，你干嘛去了？什么？林飞手术了？怎么回事？哎，怎么了？哎，是林。哦哦。哎呦，我现在哪有时间过去？哎呀，你萧叔都回来了，我还要做饭呢啊！哎呦，我找个时间会过去的啊！哎，好好，就这样啊，挂了啊。嗯。林飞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现在才回来呀？干嘛去了？我问你，林飞怎么了？卵巢囊肿，人在医院，已经做手术了。啊？哎呦喂，这在哪家医院呢？咱是不是赶紧过去看看呀？你急什么呀？人林家都在呢，我们去了顶屁用啊！让我看他妈脸色呀，我才不会找不痛快呢。你都到这份上了，你去呢，人家看他，人家怎么可能给你脸色看呢？哼，那可说不准。现在好了，还条件达不到，女儿就不嫁。我看他现在还神不神气，女儿都不能生孩子了，白给我都不要，嫁谁呀？人家都已经那样了，这你在背后就别这么说话了，这什么意思吗？你想什么意思就什么意思，女人都不能生孩子了，还叫女人呢？哎，行了行，做饭去吧。哎，要我说，咱们还是赶紧过去看一趟。我就不想去，怎么了？Oh,